我们可以拿这个高虹安来跟张善政来做一个比较。我讲《镜周刊》在爆料它有一个固定的形态，它的形态就是挤牙膏，它不会在第一次的时候把所有的资料丢出来。所以说呢，张善政比较老练他慢慢等，他就是不开记者招待会他要看《镜周刊》到底有多少东西等《镜周刊》把所有的东西爆出来之后，他再来来回复再来回应，那这个呢就比较安全。那么呢这个高虹安毕竟还是比较嫩啊，《镜周刊》第一天爆料出来，他立刻召开记者招待会，他没有想到说《镜周刊》还有很多东西慢慢爆，慢慢爆啊，所以说呢，你一开始就出来回应而且呢高虹安的话讲得很早。而且高虹安的话也讲得很满，高虹安话也讲得很多，你话讲太早、讲太多、讲太满不是问题，如果你实话实说。那如果呢，你话有扭曲、有不实，甚至有谎言，讲太早、讲太多跟讲太满就会很危险。所以说这几天我们就看到，当《镜周刊》的东西一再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就看到。今天的高虹安打昨天的高虹安去辛辛那提求学钱怎么来的自己付钱还是支持会付钱说法就不一致。然后呢有关于这个请假也好或者是求学期间的安排也是不一致。那事实上呢我在讲就是说高虹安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他自己心知肚明但不要以为别人都不知道当你心知肚明，当你面对这样的危机的时候，实话实说是最好的策略那至于呢，你恼羞成怒狗急跳墙去提告，真的啦到最后上法庭之后是不像说你在政论节目、在立法院问政，或者在召开记者招待会，话可以随便你讲，不是法庭会去有交相结问所以说我不知道他到底应该怎么样，这个局他要怎么样来收拾，我不知道我不知道。那听说他这一两天就拒绝回答记者的问题我想有点为时已晚了他话已经讲太多了。即使现在呢不再对外来回应光是他先前讲的话呢已经有很多可以让人家做文章的地方。好，再来一个部分要请教教授的是，林智坚虽然说他已经退选了嘛，但是余正煌的委任律师他不是只有告你本人他加码还要提告林智坚说违反著作权法。但是陈教授，你本身你是看完完完整整这两份不同的论文嘛，那你说林智坚跟余正煌论文雷同的部分例如共轨总共只有三页左右，而且呢集中在是研究方法的这一块，也就是说比例上是非常小的那教授，你在我们节目上你在回台湾的时候我们邀请过你，你说林智坚他会翻案成功，所以我们想要请教教授的是，你怎么看余正煌现在他提告的动作我要先讲的就是说著作权的诉讼要提告其实是有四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提告的人要先确定拥有著作权著作权必须先成立。第二个呢要确定被告确实违反的著作权这是第二阶段。第三阶段呢必须寻求私了和解不成。第四阶段才正式提告。那么呢这个余正煌提告林智坚我觉得我心里头有两大疑问第一个疑问是急什么，第二个疑问是为什么急什么就是说两个人之间的抄袭争议尽管台大已经做了裁定，但是呢林智坚已经到教育部去提诉愿了。台大的裁定只是根据论文口试的时间先后，可是著作权的成立呢是基于创作的时间所以说呢到底林智坚跟余正煌两个人有抄袭疑问的那一段那些文字到底谁的创作时间比较早，事实上目前真相
还没有清楚，所以说呢，在这个著作权是否成立都还不知道的情况之下呢，林志坚去那个余正煌去提告，我觉得太早了，我不知道他在急什么，假设说这个林志坚在教育部的诉愿成功。那余正煌现在的提告不就是变成非常的荒唐吗？你鸡蛋都还没有孵，鸡蛋都还在孵，你小鸡都已经卖出去了，这是西方人讲的一个谚语，就是太早了，这是急什么。那至于为什么，为什么要去提告侵犯著作权，所有著作权侵犯的提告背后都有经济利益，就是钱啦，就是钱。那余正煌跟林志坚有抄袭争议的这些文字呢，是研究方法的描述，总共的页数大概加起来大概三页，占两个人的论文的百分比非常的少。那这三页的研究方法的描述，不会有人拿去拍电影，也不会有人拿去谱曲，也不会有人拿去发行来销售，基本上它是没有任何的经济利益在，既然没有任何经济利益，那你余正煌在主张什么著作权呢？那反过来讲，即便林志坚真的侵犯了著作权，林志坚也没有从余正煌的著作当中获得任何的经济利益，所以说这又一个令我不解的地方，即便到最后即便最后余正煌告赢了，在法庭上要求偿多少呢？5块钱、20块钱、30块钱，所以说呢，没有理由这么急，也没有经济利益需要去提告，那他们在这个时候去提高动机何在啊？我实在是无法理解。然后呢，再来就从最基本的是非公道、人情义理的角度来讲，余正煌是在台大的研究所剩下一个学期，然后呢论文的资料没有着落，透过陈明通的协助取得林志坚出借的民调资料。那不管后面的风风雨雨怎么样，摆在眼前的事实是，你如果没有林志坚借给你民调资料，你这个硕士是毕不了业的。那你现在这些风风雨雨怎么发生，那是另外一回事。你已经台大做出一个对你有利的判别，你没有理由再去主张著作权。你何况这个著作权的主张背后没有任何的经济利益，何况呢事情的真相都还没有大白的时候，所以说呢我很无法理解。另外一个就是说，你事实上呢林志坚从头到尾没有对余正煌说过一句重话，林志坚从头到尾没有指控余正煌有抄袭，反过来讲，余正煌放任他的律师外面到处放话，然后呢指控林志坚抄袭余正煌，这世界上道理也不是这样子，你不许人家谈你抄袭，可是你的律师在外面却一再的放话要告人对方抄袭，这个也双重标准太严重了。